突发心梗竟然是因长期打鼾所致。这个是一个慢性的过程啊，它直接的后果是导致一个缺氧。那么这种长期的慢性的缺氧，它可能对心脏、心脑血管的影响，它是一个积累的过程。打鼾不容小觑，当心糖尿病盯上你。在睡眠当中，你缺氧的时候，会导致那个交感神经的兴奋呢，这个时候血管会收缩，会引起一个胰岛素的抵抗，这个直接后果就是2型的糖尿病。年纪越小，治疗鼾症越有效。其实呢，孩子的鼾症的手术治疗，它的效果是非常好。如果说你能跟他解决问题之后，他无论是他的成绩，还是他的就是相貌，他都会大的改观。本期节目特邀华中科技大学协和医院耳鼻咽喉科副主任陈雄和您聊聊不可小觑的鼾声。老刘下厨为您奉上一道鲜美的养生佳肴——春笋鱼片汤，精彩马上开始。欢迎收看《饮食养生会》。人人都有机会打鼾，当然，特别是胖人，特别是男人，特别是上了年纪的人。那打鼾好像是一种自然现象，对身体有没有危害呢？让我们有请华中科技大学协和医院耳鼻咽喉科副主任陈雄教授，有请。陈雄，华中科技大学协和医院耳鼻咽喉科副主任，中华医学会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学分会咽喉学组委员，中华医学会湖北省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专业委员会委员兼秘书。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著名主持人张悦，美食达人江波。我们有一个案例，新闻报道呢，一位38岁的身体健康却突发心肌梗死的患者，经过抢救生还，医生查找导致他心肌梗死的原因，最终发现了一个出乎意料的结果，是由于常年打鼾造成的心梗。这个打呼噜还会造成心肌梗死，就跟心脏有什么关系呢？这个患者呢还算幸运啊。试想，如果这个患者他的心肌梗死、心梗是发生在睡眠当中，可想而知他的结局是什么。因为人在睡眠当中，你是心梗发生之后，你是没有抢救时机的。那对心梗，我们都知道有很多，我们也很多大夫给我们讲了。对，心梗是因为血管供血不足，造成了那个心的肌肉就没办法正常运动，就是冠状动脉。那打呼会把血管打窄喽？这个是一个慢性的过程啊，因为打呼噜它肯定还是存在一个睡眠当中气道的一个阻塞，是吧？不通畅，然后这个它直接的后果是导致一个缺氧。那么这种长期的慢性的缺氧，它可能对心脏、心脑血管的影响，它是一个积累的过程。那么这种情况往往就说，有严重打鼾的打呼噜这样的病人，有个基础疾病，比如说冠状动脉，它本身它就不太通畅。那么在偶发的情况之下，如果你挥展的时间太长，是诱发了心梗，发生之后，或者是心脏的一个骤停，是吧？等等，还有脑血管的意外，这都有可能。反正我们知道打呼厉害的有可能会猝死。对，我的一个前辈的丈夫，他平常呢就是身体很好，就是有打呼噜的这个习惯。然后这个他们俩呢，就是为了不相互影响，这个妻子呢到另外一个房间，结果第2天呢去叫她丈夫的时候，她都应了。就不知道，后来说就分开的第1晚啊，不是第1晚，就长期分开了。因为平常吧，就是因为他一直打呼噜吵他，后来他说干脆就分开住吧。结果分开住，就那天说老伴儿都起了半天了，他怎么还不醒啊？就去叫他，叫他之后他也不答应，结果一推他都应了，就不知道他什么时候过世的。后来大夫他就去医院就问。大夫就说他平常有什么问题？你为什么跟他分居啊？说就是他打呼噜吵我。大夫说你别说了，知道他的病因了，他叫呼吸暂停综合征。对，这睡眠出问题太可怜了。你说胃出问题，而且也我们少吃点太遗憾了，真是。对啊，腿要是出了问题，走路稍微跛一点，睡眠出问题，失眠的人太可怜了，都会疯的，睡不着的人。的确是这样。睡眠的障碍这个疾病啊，其实在国际上的分类它是非常多的，接近100种。100种障碍有100种啊，对，接近90多种、98种差不多。但是呢，就说在这个这么多的那个睡眠障碍疾病当中，最常见的就是一个是打呼
然后就是失眠。可是很多人觉得打呼噜是睡得香啊，就说哎，你看这人睡得多香啊，都开始打呼噜了。那是传统的说法，的确是这样。对，我原来小时候就是总是有大人们说，呀，这孩子睡得多好啊。对呀。啊，对，睡得多香啊，呼呼入睡嘛。啊，对，实际上他们就是那个早期是对这个症状没有一个真正的意义上的一个认识。哎，但是的确就是婴幼儿睡觉是有声儿。但是也有婴幼儿的，还有一种孩子，可能就是我们接诊过的孩子当中有很多那种趴着睡觉的啊，这种孩子非常多。然后就说你没趴过的这孩子，那是张口呼吸的，就明显鼾声如雷的也有啊，如雷的啊，对，轻微的鼾声是正常的，轻微鼾声也不太正常。为什么呢？就说明他气道至少他的气道不是非常的通畅。如果在睡眠当中气道非常通畅，他是没有任何鼾声的。哦。所以我们来看看这打鼾的误区啊。哎，一般说只有胖人才打鼾，反正我打鼾。但的确胖人几乎都打鼾。我打鼾。这个其实呢，这是一个现象啊。大家可能觉得这个人胖，他肯定会打呼噜。对。但实际上这是一个误区。为什么说呢？我通常跟别人讲，我说实际上胖子呢，并非是鼾症的一个专利。哦。但是他只不过说这个胖子当中的发病的人群当中，他的发病率要相对要高一些。就是也有不打鼾的胖子。有的就是可能会打呼噜，但是他不一定有睡眠呼吸暂停。哦。有的可能就是出现一个低通气。我自己有切身感受，前几年我没有现在这么胖，我睡觉是不打鼾的。但是这2年我就感觉到了，有时候跟出差同事跟我说，会有一些轻微的鼾声，但是不是特别严重。这就是由于变得更胖了之后才打鼾的。对，这个胖呢，它有个什么问题呢？人胖了之后，我打个比方说啊，人尤其是像心境肥胖，就是腹部比较胖的人，人的有个胸腔跟腹腔，对，中间有个横膈膜，知道吗？如果你像心肥胖的病人呢，你这个无疑就是说你腹部肥胖之后啊，横膈膜会往上提然后你胸腔它的活动范围就是肺的活动范围，它是降低了。但一般我们真是觉得轻度打鼾不用重视，而且好多还不是轻度，就是说，哎呀，我老公打呼噜，打得跟打雷似的。你说有几个人说打呼噜看病的？我看了。关于这个呢，我也有一个误区。比如说，我先生睡觉就打呼噜，然后我在没接触健康节目之前呢，我一点都不觉得是毛病。但是现在我觉得他真的是，因为前2年我睡眠不是特别好，有的时候夜里呢经常醒。我就听见他呢，一会儿就打着就没声了，对，哎，就停了。哎呦，我说这不就是呼吸暂停吗？然后有一次呢，我就试试，我把手呢就放在他的那鼻子上，我看他喘不喘气，没气儿。结果我说我再坚持，我看他能多长时间再喘第2口气，到20秒了，他还没喘，吓得我就赶紧给他扒拉醒了。是不是再长了这个就有危险了？是这样的，我们临床界定呢，就说你憋住没气儿，至少10秒。至少10秒以上，这为一次叫呼吸暂停。他都20秒了，那就是了嘛，那就是呼吸暂停。我们有一种就是睡眠多导睡眠监测，它对这些指标都是有非常的严格的一些检测。那这个要治疗吗？需要治疗。对，这个呼吸暂停，它主要是你没气儿的时候，它主要是因为缺氧了。其实鼾症啊，对人体的影响是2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就是睡眠结构的改变。这是第一个方面，第二就是低氧血症。那么这个低氧的它的影响是非常多，比如说心脑血管疾病，现在的高血压是吧？然后糖尿病，它都是独立的一个危险因素，这是肯定是个定论，是吧？因为它比如说心脑血管，尤其是在睡眠当中，你缺氧的时候会导致那个交感神经的兴奋呢，这个时候血管会收缩，那么这种血压它就会上升，是吧？然后也会引起一个那个胰岛素的抵抗，这个直接后果就是2型的糖尿病。这是它的病理影响，会导致糖尿病。对，我那个低通气会有这些，也会有。其实低通气跟呼吸暂停呢，现在它病理结果就是病理生理的影响，它是结局是一样。所以我们原来只是把呼吸暂停作为一个标准，一个衡量的标准，这个人有没有呼吸暂停，是吧？后来就发现，就是低通气。什么叫低通气呢？就是我们正常人平静呼吸的时候，都有维持一定的基线。这么一个量，如果你在睡眠当中，这种气道由于气道的相对的狭窄，导致你这个进气和出气的量下降了50%，那么这个我们界定就是一个低通气。那它也会导致缺氧。这全国人民
得一半都打呼吧？您这哦，你这个说从发病率来看呢，整个的发病率就说文献上报道啊，应该是4%到7%，但是就整个人群的这个发病率是这样，这个比例就非常高。但是如果说你40岁以上的男人，60%以上。对呀，那样的非常多了，就一半发病率就非常高了，对。那您那忙不过来了。但是现在那床位很难预定的，去看病的人的确很少。的确，这发病率非常高，但是认知度非常低，这是这个病的一个特点。而且我们都认为就是累了就打呼，还有说喝了酒打呼，对，平时不打呼。的确，这个也是一个可以理解，的确是这样的啊。累了之后，这全身肌肉疲劳啊，更松弛。哎，对，更加松弛了，气道更窄，然后出现打呼的现象。这些都是误区啊！我们来看一看打鼾和身体的因素有哪些关系。这个首先呢是个扁桃体软腭和舌体肥大，这是我们就是作为耳鼻喉大夫，他们是关注的最多的一个平面。几乎就是我们从平常的研究当中也发现，接诊病人当中发现，几乎所有的打呼噜、鼾症的病人，就这个平面基本上都是相对比较窄。我这个舌头算肥大吗？那给他没扁桃体，你这看不到扁桃体，扁桃体做专科的检查，对，切除就完了。不行，不一定，它是那个人体的卫士呢，轻易不能切除。我倒是觉得你呢不一定是有呼吸暂停，但是你要是如果是做一个睡眠监测，你就会发现一些问题，到底属于一个肥胖低通气呢，还是属于一个睡眠呼吸暂停？这个问题要搞清楚。然后它的处理原则是不一样的。当然，有的呼吸暂停是可以通过外科手术，比如说你扁桃体肥大的，尤其是孩子非常多见啊，儿童的鼾症，它的主要的原因就是扁桃体和腺样体的肥大，是吧？这两个地方大家把气道完全阻塞了，有的孩子从出生开始就是打呼噜，嚯，的确有这样的孩子。我曾经接诊一个孩子，对，你还不用说这个，就说孩子的母亲，我曾接诊一个病人，一个孩子呀，他母亲真是非常的辛苦，睡不着觉，9个月的孩子了，他那孩子不能平躺，平躺下来嘴巴就发紫，缺氧了，这是典型缺氧的一个症状，一个体征是吧？那么这孩子因为太小，可能很多单位就说这孩子太小了，还不太适合做手术。那么这个孩子其实如果做手术效果是非常好，后来是我接诊之后。我把他手术做了，就是立竿见影。手术完了之后就可以平躺，就可以睡觉了。你把气道跟他疏通了之后，其实呢，孩子的鼾症的手术治疗，它的效果是非常好的。他要优于成人。从小就给他做小了，他会长大又会长大吗？是这样的，人体的它在发育阶段，它所有的都会是同步的发育。对，是这样的。但是如果是你从小就打呼噜、缺氧这种孩子，他的发育是一种畸形的。就会出现很多问题，比如说我们腺体肥大的孩子有一种说法叫腺样体面容。什么叫腺体面容呢？那种孩子呢，嘴唇特别厚。对，因为他老用呼吸。那个前牙特别往前凸。那么这脸就是相貌就是改变的非常大，尤其是女孩，说容貌长大之后你就很难就是不好看。对。厚嘴唇好像还比较性感。比较性感。的确是这样。肥胖。肥胖是这样。虽然说。肥胖不是所有的肥胖者都打鼾，但是肥胖的确是打鼾的主要原因。原因之一，它这个发病率相对要高一些，肯定是一个易感，我们叫易感人群。综合症，那你治疗？对，然后就是呼吸道鼻炎部，就是有鼻炎的，就是治疗。对有呼吸道疾病的，颌部有生理性异常的，鼻中隔偏，我就鼻中隔偏曲。偏曲也会打鼾呀？通气儿不畅吗？是这样的，它因为其实从病理学基础来看，一个鼾症的主要的打呼噜主要的原因呢，还是上呼吸道的一个相对性的狭窄。上呼吸道就是人的喉结以上啊，就是喉结以上都叫上呼吸道，就包括鼻腔啊，这鼻腔后面我们叫鼻咽部，然后口咽腔，张开嘴是看的口咽腔，然后再往下走呢，就是那个舌后区，我们叫下咽腔。这个任何部位的狭窄，都会导致睡眠的一些问题。当然鼻腔也不例外，但是鼻腔的疾病，这个上面也说得很清楚，最常见的鼻中隔偏曲，这个发病率非常高。陈老师，因为我原来我小时候好像鼻炎不太好，鼻中隔弯曲，而且好像软腭部特别大，因为我就反正是应该说是呼吸暂停综合症。有这种可能性。对，因为我一上医院看见人医生讲话来，你都不用挂号，我告诉你们，你就是。对，我说为什么呀？他说我这个下边比较短，
对他们说下巴长的就不太。地包天儿的不容易打鼾。啊，地包天它靠前，它说明它那个，因为这是下颌骨，下巴我们叫下颌骨啊，下颌骨后面就是舌头，对不对？那么舌头后面还得有空间，那下巴小的人我们叫小下颌，那么这样的人呢，相对来说他后面舌后的空间是比较小的，因为人在睡眠当中肌张力就完全放松了嘛，全身都放松了。当你尤其是在仰卧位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舌头由于重力作用，它是往后坠，你本来后面空间就不够，对不对？对。那么这个一坠，它就完全堵死。睡觉的时候拿根绳把舌头拉着。啊，有这种办法，你还说的你这想象力非常好。但是那怎么睡啊？现在，但是我见着一种牙套，就是牙套就是咬在舌头上了之后，这个下巴颏就对，那个是个相对固定，我们叫什么呢？叫口腔矫治器。那么这也是一个治疗方法之一。这样下巴会不会？那老师，您说我要戴那个能？不会，它就是它那个它的原理。睡觉的时候有那个。不，睡觉的时候就把上下牙的关系就基本给你固定了。啊。然后你就有效的预防它那个下颌往后去。我们再看因睡眠性呼吸暂停综合征而出现的打鼾的特点呢，就是睡眠的时候张大嘴巴。对。会由于呼吸停止而在睡眠中反复被憋醒，醒来的时候觉得很疲倦，有时候呢还有剧烈的头痛。啊，对。就是有些人会把自己的鼾声把自己吵醒，就像这个了吧？对，的确是这样。我就能听见自己打呼噜。我就不能想象说自己，我不是听不见自己的鼾声。我也听得见，听得见的。我就是刚睡下去，没睡着那会儿。那得多大声啊？就不很小声，其实就这样。那个的确，这是一个夜间这么一个症状。其实很多鼾症病人他白天会出现一些问题。那白天呢，最明显的就是一个犯困。对，你们睡不好。嗜睡，我们叫嗜睡。对。人们对打鼾存在着许多误区，在生活中，胖人打鼾是一个常见现象，所以很多人就认为只有胖人才会打鼾。其实，肥胖者并非是鼾症的专利，只是发病率会相对高一些。鼾症对人体的影响主要有2个方面，一是导致睡眠结构的改变，二是会造成低氧血症。低氧对人体健康的影响非常大，会引发一系列疾病，如心脑血管疾病、高血压、糖尿病等。编辑短信 VX 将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由咽喉健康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提供的护嗓大礼包一份。嗓子舒服是喝出来的，蔓延舒宁。我们来看看打鼾的危害女性面色枯黄，皮肤粗糙，肥胖臃肿，口臭口苦，月经不调，这就是女性，这都可以理解。对，女性的实际上发病率呢还要低于男性，但是有一个现象是这样的，就是绝经期的妇女同志，她的发病率跟男性就持平了。我发现我妈这2年就开始打。的确，就更年期那段时间，她就开始，很多人就反映更年期开始我开始打呼噜。这也是，很多人这样反映。前半辈子被老公吵，后半辈子我得吵你了。他原来净嫌弃我爸打鼾，后来我发现我妈睡觉，有时候我进去看她也打鼾，她自己不知道。扯平了，扯平了。的确是这样的。所以它总而言之，除了一些病理损害之外，其实对全身的免疫力的下降也是很大的影响。的确是这样。有些儿童打鼾更可怕，睡不好吧，精神就差，食欲差，生长就滞后，因为你整个影响发育了。对，儿童的影响跟成年人就不太一样。首先他的发病原因我刚才已经说了，其实儿童呢，他的主要的，因为孩子是在睡眠当中长大的，对吧？长身体，长大脑。如果在睡眠当中出现严重的一个低氧血症缺氧这样的情况，它势必会导致他的大脑和身体发育的滞后。那么这种孩子呢，往往他的学习成绩不好，就是他无法去集中精力。对吧？有的孩子会嗜睡，老困。在课堂上睡觉。他集中不了，成绩不好，这种孩子。所以说我经常很多家长带过来之后呢，就是很犹豫，我是否这孩子要治疗，是否要去做手术，然后我就跟他讲些道理，就是现在流行的一句话叫什么呢？叫输在起跑线上了，对不对？这也瞎说。这真的是这样但是这种孩子，如果说你能跟他解决问题之后，他无论是他的成绩，还是他的就是相貌，他都会大的改观。往往这种孩子就是后天他有种赶超那种发育那种状态。那您所说的解决问题是什么？是给他做手术吗？儿童主要是手术为主，就是做那个扁桃体和腺样体的切除。刚才说9个月都可以，越小越好。对，越小越好。对，你不要等到他影响了，有的父母就说：“哎呀，我这孩子太小，是不是等他大点再说？”对，
但是它实际上它时都在影响。这你得看什么病，有些病是要大点来再说，有些要及早。对，越早越好。对，发现问题就要解决问题，应该是这样。男性打呼就是头痛、头晕、失眠、健忘、肾虚、免疫力差，免疫力差其实都有。啊，对，其实都差不多。对，差不多，这几个都差不多，对，都差不多。那我想问一个特殊群体，孕妇打鼾会怎么样呢？孕妇打鼾呢，她的病理，它的机制它又不太一样，它主要是跟一个是体重的改变，是吧？然后就是内分泌系统，就是内分泌系统的这种状态的改变。然后孕期嘛，它的激素水平还是完全是不一样的，对，所以它的影响它是不一样的。你就别想了，孕妇打你也不能动手术，不能就打完生完小孩再说吧。这就解释了为什么很多孕妇会出现一个孕期的高血压，对不对？对，这种产妇，也会脚上有水肿，这样的情况，可能就跟她的还是这个睡眠当中呼吸暂停还是有关系。哦，的确是这样。打鼾的预防和治疗方法，增强锻炼，避免抽烟喝酒，保持良好生活习惯，这就真的能够避免，就天天锻炼的人就不打鼾了吗？锻炼这是这样的，这个锻炼肯定是永恒的啊，这个是个永恒的道理，对什么都好，不只是对打鼾，是吧？然后烟酒呢，这个也是这肯定不好啊，对，因为这毫无用，这我们在那个个性化治疗当中，这实际上是一个行为治疗的这么一块儿，一个健康教育，对不对？戒烟酒啊，包括你控制体重啊，这个都是啊，都是一个行为治疗，就你都能做得到的这个事情，对不对？包括那个重视血压的监测，按时服用降压药物。那么这个血压的监测呢，你还是得分析它的原因，是吧？这个高血压它有可能有遗传的因素，但是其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鼾症，打呼噜引起的高血压。那么这样的病人，如果你有效的控制他的睡眠呼吸暂停之后，他的高血压有一部分病人，不是所有的病人呢，他可以首先他的降压药可以减量，是吧？是有的是3种药减成一种，然后就半量，有的甚至可以停药。那么这样的病例确实不太那还是少不错的啊，对，挺多的这样情况。这个我们都不太能够理解，睡前禁止服用镇静安眠药。对。那既然都睡不着，打呼，那就吃药呗。这些镇静药它其实有大量镇静药，它有一些呼吸抑制的作用。因为我们在睡眠当中，实际上它的病理就是一个睡眠的呼吸暂停了，就憋住了，这相当于把你推一把。对不对？它也本来就有呼吸抑制，你这个出现呼吸暂停的时候，它把你血脉加霜推一把。那么这个时候，如果说有些其他的病，比如说有冠心病，哪怕引进的冠，有可能就会导致一个心脏的问题，就会出现睡眠当中猝死。所以说是非常危险的这种情况。服用安眠药一定要听大夫的，对，不能自己乱吃。再睡不着都不能吃。那有你可以选择那种没有呼吸抑制的那种镇静药，也有这样的药。对，那个不错。那都得另外找大夫。那个夜里打鼾严重的时候，比如说我先生打鼾，然后我说你翻个身或者你侧身睡，这鼾声就没了，这个也可以缓解。这是体位性，就我刚才说那个舌头的原因。所以你看嘛，舌后睡，你侧卧啊，你侧睡的时候，相对而言，舌头往后坠这种力度可能会小一些，对，它后面的空间还就足够，所以这个时候它没有鼾声，气道是通畅。如果说你仰卧位，它舌头有个重力作用，你往后坠，那么如果后面空间不够，它就会出现问题。那如果他侧卧位了之后，还打待会儿？不是，就是缓解了症状，还要去看吗？要看呢，主要是要做一个监测。因为睡眠这个得引起重视，我已经去做了监测了。真的呀？因为人在睡眠当中，你是无法选择自己的体位，你入睡的时候可能是侧卧，对，一会儿就乱转了，你就仰卧位了，是这样的。对，所以当时现在也有商品化的一些产品，可以做一个槽，躺进去不能动。不是，但不能动的话，对身体也不好。在美国有一种商业化的产品，就是那个一个背心儿。背心后面很厚，像个背包一样，翻不过去。对，你只能侧卧去，这是被动的。然后我们平常呢，也跟有的人交代，也可以这样，就是你睡那种硬板床，你把那睡衣后背你缝一个荷包，买个网球放进去。哎呀，然后然后你就说，如果是你仰卧的时候，它就因为它有条件反射，硌住了，然后侧过来就这样，一种被动的方法。那到了极致的时候，是不是就得动手术了？其实就主要是我们还有一个定量嘛，比如说我们做那多导睡眠监测，就对你这个打呼这个整个的一个病理的一个情况进行一个定量和定性的一个诊断。比如说你属于是一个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还是中枢性的，还是混合性的，
还是没有，还是个低通气为主的，就这个要搞清楚。然后再决定治疗方案。刚刚在化妆间，陈教授就跟我说，我那份报告拿到了，没有暂停，但是呢，属于气道比较狭窄、低通气。你说会产生一些什么酸性？那个我没懂是什么意思？是这样的啊，人呢会呼吸，就是说肺部的呼吸是这样的，空气通过上呼吸道，通过气管到支气管，最后到那个肺泡，那个肺泡进行气体交换，通过血液中吸收氧气。然后它要释放二氧化碳，二氧化碳又通过那个肺泡，通过支气管、气管排出来，但是往往你这种低通气的病人呢，他会出现什么问题呢？二氧化碳储留排不干净啊，对，它总是有在里面。那么这种二氧化碳储留的病人，它就容易导致一个，因为它是酸性的嘛，就导致你的撇质值，就是人体的一个酸性的一个。那酸性的又最后我跟你讲，别自己造成二氧化碳中毒。这个倒不会，那就是憋住了。在现实生活中，打鼾的发病率非常高，但人们对打鼾的危害认知度很低。许多鼾症患者由于长期打鼾，会造成头痛、头昏、失眠、健忘、肾虚、免疫力下降等多种疾病。有些患者在睡觉时会出现呼吸暂停综合症，甚至威胁到生命，严重危害健康。经常打鼾的女性会因气血流通不畅，造成面色萎黄、皮肤粗糙、肥胖臃肿、月经不调等严重损伤自己身体健康的疾病。儿童打鼾更加不容小觑，会出现严重的低氧血症、缺氧等现象。对于儿童鼾症，应及早就医，年龄越小，治疗的效果会越好。好，我们新浪微博的网友张小姐，她说她的儿子呢6岁，3岁的时候睡觉就打鼾，到现在越来越大。感冒时候呢，呼吸道总是感染，晚上睡觉都用嘴呼吸，想做手术，请问可以根治吗？可以。这个孩子的手术效果应该是非常好，非常好。如果一旦确诊，要尽快的去干预它，因为你越快越好。小孩做了手术长大以后还会复发吗？一般你切干净之后，一般不会复发。但是手术的目的你是要彻底把它切干净，不要遗留一些残体啊。因为这种残体如果说在术后，如果有感冒啊、伤感啊，它残体会发炎，那么这个时候又会一个代偿性又会增生。您所谓的切干净是把什么东西切干净？扁桃体和腺样体其实它都是一个就是我们都是个淋巴组织叫。腺样体是在位于鼻腔的后端，咽喉的顶部那个拐弯那个地方，我们叫鼻咽部。那么这个地方呢，其实每个孩子都有腺样体，但是现在正常大小的孩子呢，一般不会出现问题。往往打呼噜的孩子，他是平常容易感冒啊，都是有扁桃体的问题，因为扁桃体总有的孩子化脓啊，对不对？经常一年感冒多少次，10几次都有可能，所以这种孩子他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好，谢谢陈教授，给大家做点吃的。您坐。好嘞。其实，我觉得我给它改一改啊。你改成什么？这个炒鱼片呀，这么好的鱼，这么好的笋，其实可以把它做成汤。哦，不错，不错。哎，来，我们看有鱼片，有春笋、胡椒、姜葱蒜、水淀粉、干淀粉、盐，还有鸡蛋清、料酒、青红椒，这样我们给它做成一个汤。笋煮出来特别鲜，对，加上鱼那味道更是好。锅里面帮我加水，把鸡蛋清打散。哎，干淀粉就不要了，加一些水淀粉，来点料酒，去腥味儿。对，做汤首先很清淡。第二呢，对那个手艺差点的吧，鱼片不会烂，对，水里边一滑，对不对？熟了，哎，水开了，我们把鱼片一片一片往下下。一片一片。对，我们还加了淀粉，所以呢，给它一个形状的固定。我看有的朋友做这种汤，为了让那汤更清亮，他就是这种换一锅水。可以吗？也可以啊。他就不用。他等于说就是先把鱼划熟，焯一下，划熟，然后再另外烧一锅水，汤就清亮了。好，我们把笋片放进去。
这鱼已经熟了啊，放盐，盐就要放多一点，因为我们的鱼是没有味儿的。再把姜葱蒜都倒进来，姜葱没有蒜。这个笋要煮多久才熟呀？一会儿就熟，清清亮亮的，味道有鲜美。加点胡椒粉。胡椒。那个笋是处理过的是吧？就是新鲜笋，没处理过。新鲜的。对，新鲜的春笋，把它切成片，搁在水里泡了。好了，这碗汤就做好了，再把泡沫稍微打一打，就可以出锅了。哇！春笋鱼片汤。春笋鱼片汤，食材：鱼片、春笋、鸡蛋清、青红椒。调料：胡椒、姜、葱、水淀粉、盐、料酒。做法：一、把鸡蛋清、水淀粉、料酒依次倒入鱼片中搅拌均匀。二、锅中倒入清水煮开，将鱼片一片片下入沸水中。三、待鱼片熟后，依次倒入春笋、盐、姜、葱、胡椒粉、青红椒，烧煮一会儿即可出锅。老刘贴士：春笋含有充足的水分、丰富的植物蛋白以及钙、磷、铁等营养物质，常吃可以帮助消化，防止便秘。春笋鱼片汤。同时呢，我们要提醒大家，如果说你长期打鼾的话，一定要到医院去看一看，这不是一个普通的事儿，这是一个病。感谢陈教授，感谢您的收看，谢谢您再见。谢谢。养生笔记：很多人觉得打鼾不是病，睡得很香才会打鼾，其实不然。打鼾不仅影响睡眠质量，而且由于长期打鼾会造成头痛、头昏、失眠、健忘、肾虚、免疫力下降等多种疾病。有些患者在睡觉时会出现呼吸暂停综合症，甚至威胁到生命，严重危害健康。特别是儿童鼾症，更要引起家长的重视，因为儿童打鼾会严重影响到孩子的睡眠质量，久而久之会导致小儿大脑和身体发育滞后。打鼾的危害非常大，所以不论是轻度或是重度打鼾，都要引起足够的重视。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天天有惊喜，赶紧行动吧！